上一次我搞的那藏头盔，我告诉你哦，最少接了6、7台，因为很多人都说那藏头盔特别好看。你说你这个车买过来10万块钱啊？啊，当时也是熟人，知道吧？哦，上市5万公里了。也是在我手下做工程的。哦，还有什么疑问的，你跟我说，我反正单子已经开给你了嘛，对不对啊？那拆条，你认为还是要个拆条？我觉得霸道110装一套彩条是挺好看的。看来那你好那这个都不变吧？那这个你本身单子上开了对吧？对，你这个呢就喷成藏头灰的那种是吧？啊，全部是战斗灰。但是我们发动老哥啊，我发动机舱里面不喷的，发动机舱啊。发动机你这个上面写的是发动机舱，好像喷呢，好了的。单子已经写了哦，讲过了，你讲过要喷是吧？单子上写的。好，啊，好，写了吧？好，那我就发动机舱拆下来，把发动台子来给你喷一下啊。他怎么写的？第一条是全车我知道。发动机舱，喷。好。车内不喷，他是单子上是这样开的。我知道。车内呢就是座椅底下这些不喷啊，这些就没必要了。那个我问了你，我已经知道了。对，其他的还有什么东西要问的？您跟我说。那个中网我换了，中网，我看到你视频有几种中网啊？第一个原车这个中网。对，原车就这种。原车都这种噻。对。我想换成这个，看时间长了，我想换一个带字母的那个字母的那个中网。可以啊。字母的还有一个，你说这个那个雷克萨斯那个小的那个网状的那个，好像就这3种是吧？对，没错。那我就搞那个带字母的，可以吧？可以啊，没问题啊。你那个内饰包是仪表台那个台面也包皮是吧？对，那个是包的牛皮啊。后背那个小书包那个外边的罩子我不想要，时间长了它老是响，这个我不想要了。这个不要，我只要把备胎，你把备胎我不放在下边呗，是吧？我直接把那个备胎翻新了之后直接挂上去的，你认为呢？也可以啊，就是把这个罩子取掉嘛。罩子我直接把取掉就算了，直接把备胎挂上去就算了。哦，直接把备胎挂上去就行了是吧？老哥啊，我呢这些东西呢我大概记得了啊，因为我们搞老车有时候拆下来哪些东西不行的啊，因为没有拆你是不知道的，但是我有些拆下来不行的，我到时候跟你汇报好不好？那是的。对啊，因为我只能说我现在看到的大概九成以上的啊，但是有些个别的小东西拆下来不行的，我再跟你汇报好不好？好，行，那我就按照这个单子做。我现在给你转钱吧，转部分钱吧。没关系，我先确认好心，我让他们先确认好心，我再跟你对接，好不好？好，可以。那你到时候我们群里再对接吧啊。这个是霸道4.0机插的，来跑一跑啊。哎呀，这个应该包过的吧？应该啊，包过的，一看就是包过的，要不然它肯定会龟裂啊。这个呢是不带气包的机插4.0，然后这车兄弟们，估计也得大搞一下了。和大哥说了，这车花10万块钱买的，也不便宜啊。这车刚才好像大哥说搞这种藏头灰的是吗？是啊，藏头灰的。上一次我搞的那藏头灰，我告诉你哦，最少接了6、7台，因为很多人都说那藏头灰特别好看。兄弟们，这台车呢已经落地了，来自湖北的大哥，这台车呢准备搞一个藏头灰的案例，然后内饰原汁原味的给它整备一下，看一下这台车效果，兄弟们，视频结尾也会告诉大家这台车整备了花了多少钱。
他们拿过来对比，如果他有我那么好的，我不相信的吹大炮的呢。屌個老屎的，你咪靚貨啊！一級貨，開玩笑啊，開玩笑啊你啊！我知道我愿意再等，等不了爱我的人，片刻柔情他骗不了人。我不是无情的人，却将你伤得最深。我不忍，我不能，别再认真忘了我的人，离不开我爱的人。我知道爱需要缘分，放不下爱我的人，因为了解他多么认真。为什么最真的心碰不到最好的人？我不问，我不能拥在怀中，直到他变冷。爱我的人对我痴心不悔，我却为我爱的人甘心一生伤悲。在乎的人始终不对，谁对谁不必虚伪。爱我的人为我付出一切，我却为我